你开始明白，可以痛，但不必永远痛；可以哭，但最终要抬头；可以停，但停不是终点。你依然是你，只是多了一段只有自己知道的经历。它让你破碎，也让你完整；让你迟疑，也让你勇敢。对自己说，我明白你现在很难，没关系，我会陪你一步一步慢慢来。愿你在每一次呼吸之间重新学会信任，信自己，也信未来。明天或许依然有雨，但你会记得带伞了。